范国威议员，多谢主席。主席，我今次的发言是就总目21行政长官办公室的修正案发言。自从现任的新闻统筹专员冯伟光在2013年12月上任以来，新民主同盟认为冯伟光是不能够有效地履行我刚才指出新闻统筹专员的工作的。冯伟光自从上任以来，在社交网络四处地是去挑起火头，上个礼拜就被传媒质疑他在办公时间，在办公时间呢，在社交媒体之中呢，是跟其他的记者资深传媒人呢是去不战，多次因为失言呢是成为新闻界传媒的笑柄。在雨伞期间，冯伟光又在社交媒体上面呢是转载一张香港电视剧集之中警员受伤的剧照，是当作做真正的现场新闻照片，结果就被外界、被美国的传媒网站报道，指冯伟光转载假相的行为呢是适得其反，是还有不诚实使用电脑。身为代表行政长官和本地国际传媒联络的专员冯伟光，没有得到本地以至外国媒体的尊重，反而是树敌为乐，屡次破坏和传媒的关系。主席，冯伟光除了频频失言之外，他作为行政长官发言人的冯伟光亦都竟然被踢爆他用化名金钟仁在报章撰文是狼批反对政府施政的人士，做法藏头露尾，鬼鬼祟祟，不负责任之余，亦都是令到香港市民大众新闻统筹专员他的操守。主席，上任之初自比为白宫发言人的冯伟光和传媒的关系差，没有被市民大众尊重，和真正的白宫发言人相比呢是相形见绝。但话虽如此，现任的白宫发言人他的年薪呢是17万美金，即是约港币呢是130万，但冯伟光的年薪呢就是276万港元，足足比真正的白宫发言人呢是多出接近150万港元。所以无论职责以至他的能力操守，冯伟光绝对是不值得可以领取这么高的薪酬。所以新民主同盟认为是应该削减行政长官办公室新闻统筹专员的全年薪酬预算开支。主席。